你是我的小呀小苹果，怎么爱你都不显得红红的小脸温暖我的心窝，点燃我生命的火，火火火火火。你不必太紧张，就是会有点难，也许完美对我犯那是假象，过去我不想谈，有缺憾也无妨，我要你的自然。天色是有点蓝，气氛是有点暗，皎洁的月光显得特别亮，对白是很简单，像是精致装扮，显得通俗不堪。你就像那一把火，这是一把火，熊熊火焰温暖了我。你就像那另外一把火，熊熊火光照亮了我。是故意的吗？是我得罪谁了吗？这一天紧张，每件事情都失算，只想转个弯，全当到了飞机场。OK。